说前方有一扇门，我轻轻推开这扇门，你迷人的眼神散发着温存，感觉你就是我命中的那个人。你终于打开这扇门，其实我已等得心急如焚。你美丽的红唇散发着青春，你就是我生命中的那个人。你是我的人，我是你的人，从此我们是世上最幸福的两个人。我要从清晨陪你到黄昏，手牵手走过这一生。你是我的人，我是你的人，一定要做这世上最幸福的两个人。我要用热情温暖你的心，手牵手走过这一生。